大家好。真的受不了。现在前面那个要唱一首歌，是一首无比重要的歌，也会有无比重要的事情会发生。没事。总是泪掉了没有止境的路，是否这次我已真的离开你，是否泪水已更不再流，是否应验了我曾说你那一句话，孤独。欢迎黄小萧云杰。走吧，请你不要再提起，失去的爱不能失去，谁也不必再追忆，何必走，请你不要再宿命，就像流云，随风飘去无踪影。Love is over， 虽然也曾叹息，虽然也曾悲泣，如今都已成过去。Love is over， 时光匆匆如流水。创伤早已无痕迹，虽然过去你最多就是这曾经一起走，是为变成对于时间我也许计较不容易，为了你就不许离去，这像是之前，我们先跟北京的萧太太们，大家好。今天金腾棒不棒？棒！唱歌好不好听？好听。但是尖叫很少哦。我觉得我首先我真的要非常感谢萧红姐。没有啊。因为你帮了我很多。
没有，我这个也是这次啊、真的非常感谢。没有，静腾，静腾很棒，对不对？干嘛？没有。突然间笑场。我们都知道静腾其实话很少，然后他一直很专心的、专注的在歌唱上面。那大家都知道，有特别来宾是上来干嘛的呢？除了唱歌以外。就是唱歌啊，跳舞啊，跳舞没有跳舞，你在家里跳，今天我不要，所以呢，没那么简单，没有，没有，人家没有要跳舞，别的，没有，现在呢，我的出现是要让静腾去换衣服了，不然你在台上换好了。我要很感谢小虎姐，但是接下来时间小虎姐要带来一首非常好听动人的歌曲、就这样吧、我们不多说了是吧，还要说什么、就这个我们是本来是想说看你要不要在台上换的，我什么事还是要问好了，我们不要啰嗦了，就让静腾啊先到后台换他下一套服装，好不好？谢谢，欢迎。